的这个题目就是有关新的修法之后的一些我们因应的措施。那我们现在主要的就是在安宁款的条例大家应该不陌生今年1月初它就报纸在这个至少是第2版、第3版的头条，它就写以后这个病人罚款不用再有一些很复杂的程序。那我今天就针对这里面的一些修订的部分，也跟大家做一些强调。我想很多大家应该在银行上用到的，应该不会说很陌生。好，那我们就开始。那这是我今天 outline 那我大概了解一下，我原本我通常都会再多讲一下这个伦理决策尤其是团队决策的部分。那我今天可能会带到，但是这部分会用的比较少时间。那其他最重要的是修法之后有一些新的讯息跟大家 update 一下。好，那首先我要请大家在进入这个主题之前其实我们医师的工作我们医疗的工作就是这样子，病人的坚持跟医疗人员的专业有时候会抵触。那我从台北来到花莲，这个感受也是很深刻，就是病人的 insight 或者是病人对于疾病的认知，跟台北人对于疾病的认知是有落差的。那这是我在花莲的一位病人，他的脚已经做过截肢之后又帮他做这个皮瓣肉瓣的这个移植，结果变成这样子。那我们就建议他还是截肢好了，上面不但感染，而且这个很明显这边并没有长得很好。不过他坚持不要。所以这个上面其实我要highlight一点，就是其实我们跟病人的沟通跟病人的沟通有时候是有落差的。那其次除了这个落差之外，病人他的认知或者是我们自己对于疾病的认知，这种落差常常在沟通之中是不见得会有办法彰显出来的。所以有时候越讲就越僵。好，那所以我们医疗上面现在的医疗环境越来越恶劣。无论是在哪一个专业无论你是医牙、药护、公卫还是哪一个专业里面，我们常常以前在我们现在的实际的临床的 practice 是这样，大家都觉得我当然是依照道德良心去做。不过大部分的时候遇到有事的时候，我们还是会回头问一下，那这个法律是怎么规范的？所以回过头来越来越多，尤其像许多年轻的医师，或者是正在学习的学生医学生，他们对于法律有更多的concern，他们觉得说法律都没有说我可以不要这样做，或者法律有没有允许我怎么做，所以我就以法律为依归。那但事实上社会大众不是这样，社会大众是以道德良心为依归。他说你这个医生没医德，他会觉得你这样的开药怎么合理他们用他自己的想法，所以我们肿瘤科就很倒霉，肿瘤科有很多新药上市。那他们听到新药，一开始听到新药很兴奋，可是等到新药开始慢慢失效之后，他就说你把我当白老鼠，拿新药给我吃。所以道德良心在民众的讲法里面是病人好不好叫道德良心，但是在医生里面医生或者是我们同医疗团队里面所谓的道德良心，放到这个金字塔的底端来。我把它放到这底端来，是因为我们常常先以法律来判定这个灰色地带，法律所规定可以做的以上我才做，所以这以上其实就是道德良心的问题。可是我今天要跟大家提醒的是，道德良心为原则之下，可是中间有一个灰色地带，这里是绿色叫伦理原则。所谓的伦理就是没有良好，就是两个都不好，你要从两派相权取其轻的时候，你就选一个比较好的。那这中间就需要很多沟通好，所以这是现在医师的工作我用这个图，大家会觉得很闷医生明明是救人那可是我们做安宁做久了，其实我们常常去宣判死刑，就是跟他说接下来的医疗没什么效。那我觉得我背后不止跟一个，就是跟好几个乌鸦在后面。但是现在的医疗人员所做的不论是护理或者是各方面的工作都一样。第一件事情就是问诊断是什么，第二件事情问说那现在治疗是做什么。那其次我们护理还要多很多卫教，那许多在自己开业的医师自己也要包班卫教，所以这时候我们很多时候角色是很重复的。那可是呢，重点是预后，就我们对于现在这个诊断背后这个疾病的产生的一个 natural cause， 这个疾病有一个 spectrum， 最轻的到最严重，那病人是落在哪一个 stage？
落在哪个阶段，我们由此去判断它的预后。所以教科书上会告诉我们很多预后因子是什么。那明知它预后是不好的，我们还跟他拼，那这样可能就有点超过。但如果他预后很好，怎么样都该鼓励他去拼，除非他想不开，他就是不要。那所以知道预后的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应该是知其可为而为之。所以像现在那个柯文哲柯医师，他的学生脑死，他还是得说对不起，我救不了你。这是预后，预后就是有救，我知道有救，没救我要告诉你没救。不过这牵扯到道德良心的问题，谁去讲这个没救？你跟病人讲是伤害他，你跟他讲说，没办法了，我接下来我也没办法。那电视，电视常常会这样演啊，电视每次都教坏病人啊，教坏家属啊，医生都不用讲半句话，只要出来摇摇头。然后我听到病人最多的complaint就是医生说什么他尽力了，我才不相信他尽力了。医生下一句话说，对不起，我们尽力了。可是呢，尽力是这样尽力哦，我们真的很尽力的去救每一个病人，然后身上加满了管子，这是他要的尽力吗？有时候我心中是个问号。但是，如果不是他的家人，他会说你没有尽力；如果不是这个样子，他们会觉得你没有尽力，因为你该用的没有用，你该做的没有做。而这时候我们要知道啊，如果一个已经这样子的病人，你要给他加上很多管子，然后这是 endo 嘛哈，那这什么？这 ECMO 嘛哈，接2条在这边，然后这里是他换的那个曲江支环用这条 ECMO， 这边还有一台准备随时上的 IABP， 那这边其他的管子我们看不到了，搞不好还有一根 double lumen 在这里，很多啦哈。那怎么样救活？怎么样救不活？这就是医师的经验，医师的经验告诉病人预后，所以这里不是教科书写的东西，教科书告诉我们预后因子是什么，可是教科书并没有告诉我们病人的因子是什么，预后是什么，所以因果关系并不能画上等号。所以医师最难为在这里，这里叫做知其可为而为之，下一半句是知其不可为而为之。可是常常我们要被逼的是知其不可为，还要去做，或者是我们讲了再三，他会觉得你没有良心，你跟他说不要，他觉得你没良心，所以就不能做。那教科书没有写这一块，这一块也没有教育民众说这个叫做医疗的不确定性。医疗的不确定性永远在这里。我可以告诉你很清楚你的诊断是什么，我也可以告诉你你的治疗是什么。可是我们治疗只有一个 generalized 的 prognosis， 告诉他说这样的治疗成功率大约是多少。可是对病人来讲只有0跟100，有或没有，所以永远没有办法沟通成功。所以我们今天的角色我今天会带一点点病情告知的部分就在这里。我们在这个阶段我们要做什么，或我们应该怎么讲？好，那回过头来进入今天的正题我们在这边会提到末期，其实最早就是这样的一群人，在过去这20年来，其实这94年民国83年，更早一点，民国76年，癌症就是全国10大死因的第1名，到目前为止连庄了20多年了，没有输过一次。那第2名紧追最后的是心血管疾病、脑血管、心肺疾病这些，加上糖尿病这3个大疾病，也就是我们现在所谓的3高产生的问题。代谢症候群的问题排在第2，如果你把这2、3、4名加在一起，就是第2名，所谓的心血管疾病。那这里的病人大概加总起来的话，就跟癌症差不多。那这些疾病都是我们现在面临的许多即将或者是要濒临末期的病人，他们不知道自己的生活在下一个阶段会有极大的改变。但是有点redundant，癌症还是第1名。也就是说，这97、98到102年到目前为止，卫生署的资料都一样，但男女并没有差别，还是癌症第1名。所以我们现在很多末期的状况，大家从这里开始认识所谓的末期，也就是癌症无法治愈的病人有所谓的末期。另外一个大家知道的疾病，运动神经元的萎缩症它也有，这是所谓的渐冻人它也有末期，因为它到后来它的神经肌肉系统萎缩之后无法复原至少我们现在没有再生医学好到可以帮他换神经他就没有办法自己呼吸了在这之前他会先没有办法吞咽你想想看他的生活是从没有办法吃喝拉撒睡开始到连呼吸功能都缺乏。但是我们现在有另外一大群我刚刚提的心血管疾病3高症候群这里面有许多是
所谓非癌症，但是到了末期，过去我们比较不重视，但98年开始健保正式把它纳入给付保。好，那这些有哪些病呢？有器质性的脑病变，这里面包含失智，最重要是 CDR 是5分以下，另外就是中风，也就是所谓的大脑变质。另外有一部分是其他的大脑疾病造成的大脑变质都算了。那再来心衰竭、COPD 或者是慢性肺病，这个心肺系统的疾病大家比较好辨认是，如果病人到末期连坐着都会喘，连走路都走不动，或者我们胸腔科会常做的一件事，就问说，那你大概可以走多远？我叫做 6-meter test， 他就问他走60米走不走得完？60米都走不完，差不多了，他的 COPD 已经到了一个程度了。那我们很简单，就是问他坐着喘，坐着会不会喘？那你看他坐着进来坐着看诊，坐个5分钟休息了，该不会喘了？他都还在喘，差不多了。那再来肝病，肝硬化。那肝硬化这里面它有一个前提，就是 PT 已经活动，或者是 albumin 已经小于2.5，加上其他的并发症，这也是末期。所以不是肝硬化就是末期。那为什么选 PT 跟 albumin？ 因为这两个都是跟它的预后最相关的这个 correlation 最高的 PT。这个可以用它来作为换肝的早期筛选的标准。albumin 是肝脏制造，太低也没有办法。那再来有一些争议的，可能大家最直观的急性肾衰竭有什么好讲的？急性肾衰竭有90%的病人1个月内肾功能是可以恢复的，可是有另外的30%的病人急性肾衰竭不洗肾是过不了关的。所以就是说这个10% 里面的30%，大概是3% 的病人，他就会没有办法撑过急性肾衰竭。那急性肾衰竭不洗肾，他就过不了关。可是有人打死不洗肾，那怎么办？所以这里面有一块是这个，但是另外一块，可能大家会觉得这一块是我讲的比较冲突的部分，病人听到，然后医师用的法条不确定，所以这跟预后有关系。你告诉他是短期洗肾，也许他会洗。但是有一块是我们刚刚看到的那个 major trauma 或者是 severe sepsis 造成的急性肾衰竭，也就是说他已经有 endo 帮他撑住呼吸，那 ARDS 撑不过了，到了器官衰竭，多了一个肾衰竭。好，大部分这种状况，severe sepsis campaign 告诉我们，每多一个器官衰竭就多20% 的死亡率。所以当一个病人已经器官衰竭到插管了，然后他有加上一个肾脏衰竭，那也就是说他死亡率至少都4成，至少是4成。如果再加上血压不稳、多巴胺、level 有在用，那至少死亡率是6成。所以说，一个面临急性肾衰竭，在一个败血症的病人遇到急性肾衰竭，他的死亡率是4成到6成，一半一半。所以这时候停止这样的急性肾衰竭的支持治疗是可以考虑的。所以另外一个在我们这个阶段可以考虑的是，病人洗肾洗到一半，他洗肾一开始他是一个 sepsis 然后洗肾的病人，洗到一半，然后状况越来越差，家属说可不可以不要洗？我们这个阶段在急性的状况可以说不要洗。第三个是慢性洗肾，这个部分大家又会更多问号了。平常洗肾中心洗得好好的，你突然跟我说不要洗，你疯了吗？那这个一定是忧郁症不能相信他。很合理，对不对？可是如果他同样有一个 superimpose 一个感染或其他的状况，导致他疾病是濒临死亡，或者是濒临非常危险的那样 critical point， 他也可以考虑不要洗肾。对，有人从 HD 洗到 CVHD， 然后呢洗不下去了，那这时候医生拼了命要帮他洗，我们可以大胆的跟他说，这个状况洗了也是死，不洗搞不好舒服一点，虽然不会死虽然会死所以有很多这些状况那这些就是我刚刚讲的所谓的非癌症，但是是三高所造成的问题。这里面我们可以有一些空间，到了末期的时候，勇敢的跟别人说，你可以不要受苦，前提是这是苦，我们才说这不要受苦。那后面我们再提怎么样去界定这个苦。好，那医师这时候最难堪的被骂的部分在这里。癌症比较清楚，这是癌症，这是心肺疾病，这是老年疾病。癌症是这样，癌症大部分的人到什么时候死亡很清楚，第4期多数转移，到这里
差不多了。这个时间点多半3个月到6个月，所以你会听到很多肿瘤。